你听说过用五阴来给五脏清毒这件事吗？五脏，逼毒。所以五脏逼毒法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人脏很脏嘛，我们怎么把这个毒逼掉？那我们肺脏，那这个肺在胸腔里面你怎么练？这是技巧啦，那有动作，就是要发这个伤声，伤的声音。好，伤的声音呢，我们叫做四。好，逼毒的时候我们有一个代号，这是口字边发这个四。那我们要一个动作，把这个肋骨上下一挤压，好，同时提气上下一挤压，那个一收缩一挤压，那个肋骨会整个闭起来，闭起来以后，肺里面气整个只有肺里面的浊气只有一条管道，就是往外走，手往上抬上去，抬上去以后，抬上去脚只要踮起来，用脚尖着地。脚尖着地的时候，手往上伸到后面，尽量往上伸的时候，你的肋骨会往上一直往上升，上升的一上去就好像把肺压住。这个时候你发那个四的声音发出来，发到没有气了，已经气没了，这个才是开始不是结束气没了以后，肛门提起来，发最后一个无声的四，那一个动作才是把这个毒逼出来。好，所以你如果气很长，试了半天，结果你试完了，我做完，你最后动作没做，最后一步少掉，等于没练。好，所以最后一步很重要。老师傅教学生就是最后一步。好，我不告诉你，你就不知道要提骨道。做的时候，你一次可以做个5次6次。我们在做逼毒的时候，好，你会咳吐，什么现象都出来，眼泪都出来了，那都是好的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